今天用鸡翅教大家做道美食，我自己就吃了七个。如果这道菜你还是学不会的话，我提了两斤鸡翅上你家教费大家，老好吃了。首先准备一盘我隔壁王嫂给我送来的鸡翅，洗净的鸡翅咱们两面给它改成花刀，这样做的鸡翅更方便入味。改好刀的鸡翅冷水下锅焯水，放姜片料酒去腥，焯好以后捞出，用清水给它锅头洗几遍。起锅烧油，锅中有热，鸡翅下锅煎。家人们，鸡翅下锅之后呢，一定要小火慢煎，煎至两面金黄，翻煎另一面。红标主页更新了非常多的家常菜，如果是有一道菜是你喜欢的，给红标留下一个宝贵的双击，让红标也上这扇门。红标在这里感谢大家支持。鸡翅煎至金黄，放入大块的葱姜，咱们给它炒出料香味，放一大勺生抽、老抽调色，再烹入料酒，料炒香，加入还有一秒钟就要过期的可乐，加入一瓶盐，鸡精调口，扣上原配的锅盖，小火炖它18分钟，出锅之前撒上迷人性感的小葱花，美食制作完成。鸡翅你就像我这么做，老好吃了。别说，关注我还真有点用。